一只蝙蝠。世人给予他残酷的面孔。蝙蝠，他就是无翼蝙蝠。无翼蝙蝠，都是仙剑手下的。我好像从来没有播放过他的衣服。裙子里面。黑夜赐予他罪恶的眼睛。原来还是个镜框。哎，他已经给人大卸八块。背负寂寞与矛盾，孤身上路。我好像是这里的主人。往前是没有回头路的，所以我把头送回来给他。怒火重燃，只因今夜夜明风清。无翼蝙蝠没有死。什么？又是无翼蝙蝠？无翼蝙蝠。